别让这场比赛变得太无聊啊。提醒一下，队内频道不是用来闲聊的。嗨，队内训练而已，别搞那么紧张。这条赛道我闭着眼睛都能开。你要不要去说脱口秀啊？我非常乐意请你做我的播客嘉宾。脱身后咱们再聊，拜拜了。不是咱们的新秀赛黑马吗？如你所愿，这场比赛不会无聊的。是骡子是马，我来遛的。哼，刚才是我轻敌了，不然你根本就没机会，好吗？哎，得了吧，我也听不下去了。和尼克比赛真是折磨。和跑圈相比，还是你嘴上跑火车的水平更胜一筹。太扎心了吧，老铁。
you